加长版的飞机能飞起来吗？小伙准备把这架飞机加长10米，看能不能飞起来。做好加长机身后，再用胶带连接起来，大功告成。小伙伴觉得能不能飞起来？小伙把飞机抱到跑道上，准备起飞。飞机斜着身子就出去了，一路火花带闪电，就是飞不起来，最后掉进花丛中，飞机起落架都断掉了。小伙重新修理好，陆地是无法起飞了。小伙把飞机放在车上起飞，小车一路加速，小伙把飞机抛了出去，飞机顺利起飞，飞行姿态平稳。小伙还来了一个飞行特技，鲤鱼打挺。小伙玩了一会，准备降落了，飞机屁股掀着的，擦出火。小伙觉得不够长，再加长10米试试。这飞机现在有点像火箭了。小伙拿着飞机坐在车里，用力一抛，难以置信，飞机竟然顺利起飞。降落时就像一只大蜈蚣从天上掉下来了。小伙又制作一个加长版的蜈蚣飞机，准备参加航模大赛。小伙的蜈蚣飞机能不能顺利起飞呢？